我是乐乐，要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嘿嘿嘿嘿。咱就做伙渡过咱最后一暗。玉皇大帝，我后悔啊啦！台语剧场编稿，阿虎姐姐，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！谢谢阿虎姐姐的红包。多谢乐乐，嘛祝你新的一年身体健康、平安快乐。嘿嘿，我好喜欢过年哦，热闹又有趣。乐乐，你敢知影？咱台湾有足侪风俗，拢甲神明有关系哦。每一个神明的个性无同，都有无同款的风俗。像古早人认为，每一项物件顶悬拢有神，所以伫咧冬节时阵，就会伫日用品顶悬念细粒圆仔来感谢因辛苦规年冬。这个风俗就叫做高圆仔灯。不过，大家咧高圆仔灯的时阵，煞袂记去感谢油灯，抓到灯头、灯火就生气的。后来才有过年这个风俗哦。灯猴是谁呀？灯猴就是以早管油灯的高山仔，嘛是一位神明哦。哇，灯猴好酷哦！那阿虎姐姐可以告诉我，灯猴生气之后发生了什么事情吗？跟过年的习俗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好啊，阿舅，等一下要公园顶的圆仔，敢好啊？早着穿好势啊！看起来有够好食的。阿吉啦，你敢有听到有人咧讲话？无啦，你听唔到啊？来，地基主，这圆仔请你食。感谢你规年冬的保庇，你玉皇大帝面头前爱加替咱讲好话哦，拜托拜托拜托。阿叔啊，所来厝内全部的物件，全部拢爱顾，莫流狗去哦。我知。来，多谢你。啊，搁有遮。多谢你。搁有一个上重要的，绝对袂当漏狗去。总算是轮到我啊！阿吉啦。多谢你，多谢你为这个家咧付出，辛苦啊呢。真正足好食的。众神明啊，感谢你予阮规年冬的好收成，刷落来，阮要休困2个月。阿叔巴肚内的囡仔嘛强要出世啊，请你一定要保庇这个囡仔健康熬大汉哦，拜托。拜托。让我替恁加油灯，嘛足忝的呢。你看，我的手拢流金风，搁发炎，竟然甲我放袂记。若是无我，恁暗时哪会看会到？拜拜的时阵，神明道顶关火，就是我举的。阿吉啦，阿舅，恁遮尔唔知影讲阮，无要互我食猪圆啊！我着要去投互玉皇大帝知。土地公，这就是今年的人口资料。我有这条。玉皇大帝！顶高是你哦，这么成功是发生什么代志？玉皇大帝，你敢知影？最近人类变到有够贫惰，拢无咧种田，逐工拢咧佚佗。你讲的敢是真实的？我来看卖。你看，田内底啥物菜拢无，因带阵树林开讲，我食甲正青草。哦，人类啊，无采我遮尔甲因保护，替因设想，竟然爱甲我报答。哎呀，玉皇大帝啊，其实啊，即马田里拢无物件，是因为啊，土地公对人类伤好啊啦，伊一定会替人类讲话。我想讲白，玉皇大帝，你即届若是无甲因教死一个，因就会感觉对因好是应该的。有道理，无我就来做大水，甲人类处罚。做大水，敢袂伤严重？你莫插嘴，我上讨厌迄款要食唔讨趁的人。玉皇大帝啊，你即马当咧生气，无适合做决定，
无你先休困一下，明仔载才搁讲啊。你讲了无毋对，我想过想去啊。无，我先来走运动亭，冷静一下。啊，加走几日啦，爱去去啉白滚水哦。土地公，我敢若了代志啊，要安怎？是安怎安尼啊？是因大声的啊！你爱去甲玉皇大帝，甲伊说服清楚。我袂。紧去啊！好啦。哎呦，哎呀，我要赶紧甲大家讲，看我的。阿秋啦，我是土地公伯啊，搁咧困哦。我来遮是有要紧的代志要甲你讲。玉皇大帝误会恁规工拢咧抹灰，无咧做事，要做大水甲恁处罚啦！你赶紧去甲厝边头尾通知，互伊有心理准备。刷落来，我甲其他的众神明会做伙向玉皇大帝求情。爱其实咯，哦。是，我知啊。阿杰啦！哎呦，要死啊哟！毋是啦，土地公叫咱甲大家通知，玉皇大帝要做大水，来甲咱处罚。你敢是咧喊人啊？是真的，你以前毋是嘛有甲我讲过，咱兜种菜种袂活，嘛是土地公托梦互你，咱兜才有好收成的啊。是吼，咱先相信较实在。你先莫紧张，你去甲包袱款款的，我来去甲厝边头尾通知哦。各位村民，我是阿杰啦。土地公伯啊，甲阮托梦，讲玉皇大帝要做大水，甲咱处罚啦。大家赶紧做好心理准备。土地公伯啊，为着证明我无讲白贼，请你单位讲，无讲白贼咯。阿杰啦，咱兜食的物件拢伫遮。咱紧走。是要走去倒？咱遮4箍位也无山，上悬的所在就是咱兜的厝顶。大水若来，咱敢走有路？嘛对，土地公伯啊讲，规个台湾岛拢会做大水，咱走无路啊！那安尼是要安怎？阿秋啊，你莫哭啦！你若哭，我嘛会想要哭啦。我倒哪会晓啊？无，咱甲即款物件拢煮煮咧，最后一顿啊，咱总算会当食好饱。那安尼才会钱，咱就一人一半。听讲，伫咧黄泉路上会用得着，咱就做伙度过咱最后一暗。玉皇大帝，我后悔啊啦！阿秋，油顶顶悬无高着圆啊！对吼，哪会甲顶高放袂记？爱感谢顶高，互我暗暝的时阵毋惊乌索索。紧报一粒。阿杰啦，阿秋，拢是我毋好，我即马就去甲玉皇大帝求情。这顶高，那会讲话。是因做事毋知影感恩，我毋知甲因处罚。好啦，先安尼，我后一通电话来啊。明仔载，对，你免求情。喂，妈祖婆哦，就是因伤贫大，我毋知甲因处罚。你迄边哪会遐尼吵哈？你讲祖先娘娘、虎爷甲保生大帝拢伫你遐？我知影恁真唔甘，但是人类敢有恁讲的遐尼好？好啦，我会查清楚啦。喂，地基主你讲人类已经辛苦规年冬，到即阵才休困，会食遮尔青草，嘛是一冬才一摆尔。哎哟，看起来真正是我甲因误会啊！好啦，我了解。明仔载吼，我袂做大水啊！玉皇大帝，这
众生命，敢若无感谢着我，我才会来甲你斗。不过我想袂到你会遮生气。我规年拢咧举油灯，搁烫、搁重、搁垃圾、搁黏天天，无怪大家拢无介意我。玉皇大帝，你甲我发啦！原来就是你乌白讲话甲我骗。顶到你甲我拢爱好好反省啊！啊，土地公，你讲要安怎甲顶高处罚？顶高上爱清气，无着罚伊，规年拢袂当洗身躯。规年安尼伤少啊啦！啊，那安尼我咧，要安怎甲我处罚？哎呦呀，玉皇大帝啊，你是我的头家呢，唔通讲生笑啦。无啦，我讲真实的啦。啊无，人类即摆中惊，需要豆豆暗大，你着互因3年好的修行，安怎？ 3年哦，无5年好啊！顶高，你敢有好好反省？天公安呢？阿吉啦，咱无代志。感谢众神明，感谢众神明。咱赶紧出去看大家敢好，嘛去爸爸妈妈遐看卖咧。好。 哦，原来是这样子来的啊！那最后灯猴呢？土地公知影这件代志了后，就赶紧甲阿叔讲，从此以后，因就唔捌袂记这丁狗，而且佮定定替伊洗身躯哦。为着要感谢上古锥的丁狗，今仔日我就来教大家一条丁狗的主题曲。小小的丁狗有大大的力量。 举起油灯，予阮光。小小的丁狗有大大的勇气，甲阮爱会记一感恩。丁狗啊丁狗，予阮光明陪阮耍。丁狗啊丁狗，予阮安心困眠床。丁狗。 爱拢是为着阮。今仔我甲乐乐先来教大家一条歌的台语：灯猴、丁狗、丁狗、光、光、更、勇气、勇气、勇气、感恩、感恩、感恩、安心、安心、安心、窗户、眠床，眠床。敢拢学会晓啊？咱搁来唱一摆这条歌。小小的丁狗有大大的力量，举起油灯，予阮光。小小的丁狗有大大的勇气，甲阮爱会记一感恩。丁狗啊丁狗，予阮光明陪阮耍。丁狗啊丁狗，予阮安心困眠床。 丁狗啊丁狗，伊的爱拢是为着阮。小小的丁狗有大大的力量，举起油灯，予阮光。小小的丁狗有大大的勇气，甲阮爱会记一感恩。 丁狗啊丁狗，予阮光明陪阮耍。丁狗啊丁狗，予阮安心困眠床。丁狗啊丁狗，伊的爱拢是为着阮。
伫咧无电火的时代，大家拢爱点油灯，暗暝才有光。即马大家厝内拢有电火，足方便的，开关起落就会光。但是，就亲像感谢灯沟共款，咱嘛要好好珍惜身躯边方便的资源。即马就和爸爸妈妈做伙来检查，厝内敢有倒位的电火袂记即关。灯猴，我想请问你，为什么会选这个拿着灯的工作呢？哦，因为啊，拿着灯就可以照亮别人，而且啊，像是奥运选手一样拿着圣火，很酷哦。铜牌，铜牌战！对啊，为着证明我无讲白惨，所以等你讲。我很可爱。